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很多人都会把吃不完的食物放到冰箱里去保存，但其实不是所有的食物都能往冰箱里放。像下面这些食物，如果放进冰箱，反而会坏得更快。来跟木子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第一个就是西红柿，很多人都会把暂时不吃的西红柿放到冰箱保存，但如果西红柿冷藏的时间过长，反而会使其腐烂得更快。第二个呢是热带水果，像是芒果、榴莲等等，这些食物因为都属于热带水果，所以对于低温会非常敏感。如果长时间放到冰箱里，不仅口感会受到影响，还会加速变质。第三个呢是洋葱，洋葱长时间放在冰箱中，就会因为冰箱潮湿的环境导致发霉腐败，所以以上这些食物大家就尽量不要往冰箱里放了。另外，长时间放置冰箱内，再拿出来吃的时候也要多观察，看看有没有变质的情况，以免吃完出现不适问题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侃侃养生。每个男性呢都希望自己的肾脏强大，其实肾脏好的男性通常呢都有一些共同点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呢？腋毛旺盛，腋毛呀有很大的作用，不仅能够调节体温，还能够帮助身体排汗。而且男性朋友腋毛旺盛，这是体内雄激素旺盛的一种表现，说明肾气比较充足，所以呢不要再乱剪掉了。腿毛旺盛，我们会发现很多男性腿毛比较多，其实呢这也是肾气充足的一种表现，腿毛越多，说明肾功能也就越好。如果你也是这样，那就偷着乐吧。不过呀，木子认为，如果想要肾脏好，生活中一些小细节还是不能忽略的，要多注意休息，多喝水，还要坚持体育锻炼，这样才能让肾脏越来越好哦。洗澡是生活中很常见的一件事，别看洗澡是小事，男性朋友如果在洗澡的时候能够对身上一些部位多洗洗，那么肾脏也会感激你。洗澡时多洗脚，男性朋友在洗澡的时候可以多搓一搓脚踝和脚掌，因为脚上有很多的经络和穴位，经常对脚进行刺激，能够起到很好的养肾补肾的作用。除了洗澡，在泡脚的时候也可以多搓一搓双脚。洗澡时多洗耳朵，耳朵往往很容易被忽略，但是耳朵和肾脏健康有很大关系。男性朋友在洗澡时多搓一搓、按一按耳朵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对肾脏健康有帮助。洗澡时多洗腰部，肾脏和腰部也有很密切的关系，洗澡时多对腰部进行搓洗，也能够滋养肾脏，起到补肾益气、提高肾功能的作用，让你更有男人味哦。南瓜是餐桌上常见的食物，那南瓜的营养价值还是很高的，而且呢味道也很好吃。但是对于血糖高的人来说，不知道吃南瓜到底是升血糖还是降血糖，那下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。南瓜中含有很多营养物质，比如膳食纤维、果胶以及南瓜的多糖。这些物质呢，能够减慢胃里食物的排空速度，增加饱腹感，对控制餐后血糖有帮助。但是南瓜只是一种食物，并不能够代替药物来降低血糖。其实南瓜中含有的热量和脂肪呢都比较低，但是在吃了以后还是容易转化成糖和能量，也能够升高自身的血糖。所以大家在吃南瓜的时候，一次最好不要超过200克，并且呢最好减少主食的摄入量，这样对控制血糖才有帮助哦。供血不足是很多中老年人容易发生的，经常表现为头晕头痛、记忆力减退、失眠多梦等等，对身心健康都有影响。那下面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每天做一做，可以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，让大脑更健康。自然的站立，双脚稍微的分开一点，双手叉腰，抬起一条腿，抬到大腿和地面平行的位置，然后用力的落地，先左后右，这样交替的抬腿跺脚。可以在原地做，也可以边走边做，每天这样跺脚3到5分钟。做的时候动作要做到位，这个动作可以促进全身的血液循环，能有效的缓解脑供血不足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很好的通经络、补肾气的作用，让你越多越健康哦。供血不足在中老年人中很常见，经常表现为头晕头痛、肢体麻木、记忆力减退等，影响正常的生活和工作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建议都是下面这2种食物可以帮你很好的改善。第一种，新鲜的水果蔬菜。
脑供血不足的人可以多吃一些新鲜的水果和蔬菜，因为蔬菜水果中含有很多营养物质，可以帮助身体补充营养，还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新陈代谢，对预防血管堵塞、脑供血不足有很好的效果。第二种，五谷杂粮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五谷杂粮中含有多种的纤维素、矿物质以及维生素，对身体健康是非常有益的。不仅能为身体提供营养，也能够改善血管的血液循环。比如玉米、红薯、芋头等，经常吃这类食物能让大脑更健康，预防脑供血不足。很多人过了50岁会出现视物模糊、看不清东西、眼睛干涩等情况，这也是我们常说的老花眼。那今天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可以帮助保护视力，使眼睛更明亮。这个方法就是按摩我们的2个眉毛内侧边缘的凹陷处。按摩时可以用食指或者是大拇指按揉这里，每次按揉100次。因为这里距离眼睛比较近，所以大家按摩之前最好先将手洗干净，按摩的力度自己掌握，适中就行。只要感觉有酸痛感，切不可力气太大。按摩这里可以明目醒脑、祛风通络，对缓解头晕、头痛、老花眼有很好的作用。那中老年朋友平时也可以多按摩这里，做完之后会感觉到眼睛舒服很多，还能够帮助保护视力，大家不妨试试吧。对于尿酸高，相信大家都很熟悉了。如果体内尿酸超标，那么就可能会引起痛风，对肾脏、血管等造成损伤。那该怎么判断尿酸高不高呢？如果晚上睡觉时有3个异常，那么就要小心，可能是尿酸高了。第一个，关节有刺痛感。如果在晚上睡觉时关节突然感觉到刺痛，而且有被疼醒的情况，那么就要引起重视了，很可能是尿酸高的表现。第二个，下肢水肿。如果尿酸偏高，很可能会使肾小球堵塞，这样导致水分没有办法排出体外，那么睡觉时就很可能会出现下肢水肿的情况。第3个，夜尿增多。如果不是在喝水多了的情况下出现夜尿增多，并且尿液颜色变深，就要考虑很可能是体内尿酸高，或者是前列腺出现问题，最好到医院检查一下。对于很多肚子上有赘肉想要减肥的女性，不知道怎么才能减掉这烦人的赘肉，今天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大家可以试一试，每天坚持练习，对减肥有帮助。下面就跟我一起来学一下吧。这个动作非常的简单，首先自然的站立，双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双手食指交叉在胸前伸直，然后将双手向头顶上方伸直，手掌心翻转朝上，然后向左侧腿部的方向弯腰，坚持3秒，站起来，再向右侧腿部的方向弯腰，这样反复左右做5到10分钟。这个动作可以锻炼腰腹部肌肉，有很好的燃脂作用。肚子大的朋友每天睡前坚持做一做，对减脂肪、瘦肚子大有帮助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